我现在能控制的呢，也就是2万块。毕竟我要顾虑到我老婆的感受，因为我挣的每一分钱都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。不过我希望你跟你舅妈说清楚，就这一次，以后再没有了，要不然她会把你拖垮的。 我不会接受的。为什么？你跟我非亲非故的，你没有必要瞒着你老婆来帮我。况且我也还不起这笔钱，我的命是如此，我认了，也没有必要再去多拖累一个人。你的好意我心领了。你慢慢吃，我还要值班呢，我先走了。 是不是伤他自尊了？小姐，您的沙拉。谁点的沙拉？我没点啊，拿走上错吧。没没没。啊？是你点的。我说我没点，你怎么跟服务生一起来冤枉我呢？我没点。 上错了，拿走，让你们经理过来道歉。这明明就是您点的。行了行了，我说我没点了，你没账耳朵是吗？行行行，小经理过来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小建，你去，待会儿我们照样买单，好吧？你走吧。外边谁让他走的？你给我回来！你干什么呀？我你干人物海滨，他们犯的错就应该他们道歉，凭什么呀？你别没完没了，行不行？谁没完没了了？必须得找他去。行了，找谁去？别去了，听话点。干什么看？没见过小孩。干啥呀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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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海滨，最近我老是觉得犯困。哦，累了吧？不是累，是晕，没有精神。赶紧把牛奶喝了，待会儿陪你咱早点睡，啊！你每天都让我喝牛奶，喝的我都快吐了，我不喝。哎，这是最后一回，明天咱换别的喝啊！听话听话，喝吧。你是不是下毒了？啊？你下毒我。 半夜三更，一个女人知道另一个女人给自己的丈夫打电话会怎么样？会生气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现在就假设，蒋梅当时大发雷霆，并且已经影响到吴海滨开车了。吴海滨呢，借这个机会故意的制造了一场交通事故，结束了他和蒋梅这么多年又纠结又痛苦的婚姻。现在汪琴身边除了吴海滨，没有任何亲人。 所以，吴海滨根本就不会担心汪琴会真的跟他翻脸，不过是以退为进，
先放弃继承权，等老太太认输，然后再逼着汪琴去接受桑依灵。到那个时候，他就人财两得了呀。有段视频，吴总的老婆在银泰偷了条丝巾，被保安给抓了。别瞒着我，梅梅在商场被人抓的视频可被大家都看见了。哦，我知道，一场误会嘛。我可是跟她从小一起长大的，她什么性格我最了解。最近我是觉得她越来越不对劲儿了，她是不是得什么病了？她没事儿吧？真的是一场误会。我想那些偷拍的可能觉得她是嘉禾老板的女儿，然后没事找事儿。那个闲的呗，他妈妈已经找律师处理这事儿了。反正我觉得你最近这情绪也不对，整个人都憔悴了。上次公司那酒会，你一声不响的就走了。前两天这脸又被抓伤了，现在倒好，又出现一视频事件，你说我能不担心你吗？要不今天下班我陪你一起回去，也顺便看看梅梅。不用，这真不用。他就是最近情绪不太好，休息几天就没事了。女孩子嘛，等她好点，你再到家里玩去。公司怎么弄成这样？留言终结者的点击率倒是上去了，可好心那个栏目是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就跌出十强了呢？是我的问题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是说好心，他到底干什么呢？啊，很多网友都在那儿吐槽，把他骂得狗血喷头的，他就不能反省反省，调整一下自己的表现吗？他到底忙什么呢？她怀孕了，啊，所以我也想请领导体谅她一下。我体谅她，谁体谅我呀？海滨，你别忘了，咱们的大老板，那是天天都盯着我们每一个栏目，业绩报告第一时间就到他手里。他虽然从来不出现，但是我们公司上上下下所有的事儿，他无所不知，包括你和桑依灵的事儿。不过呢，他对你们俩倒是没什么反感，只是让我提个醒儿，啊，不要太张扬。我明白。但是，好心的这个栏目，他的态度非常的强硬。他已经交代了，明星之约如果找不到新的方向，就让他激流勇退。不会吧？哎，大老板是什么人？绝顶聪明，他思考过的事情错不了。
行了，库存备播的片子有多少？还有几周。给他安排最后一期，然后另外成立一个小组，给他定制另一档栏目。她既然已经怀孕了，就让她往家庭主妇那个方向发展吧，就这么定了。我觉得这么做不妥。哎，没什么不妥的，海碧，我也知道你为难，但是现在没有办法了。这样吧，趁着她怀孕的这个机会呢，我们晚上请大伙儿吃个饭，一来恭喜她当妈妈了，二来呢顺水推舟公布公司的这个新计划。好，那赶快通知大家，把所有人都叫上。好啊。哎，上周的采访可是落后了啊，这几天把上周的工作都做完了，做好加班的准备，听见没有？嗯。关键时刻咱可不能掉链子啊。哎，吴总。哎，看着好心儿吗？好，我没看见啊。吴总，上回您不是说给我们介绍一个财经方面的专家吗？进行的怎么样了？一月了。人家要看一下采访提纲，看看到时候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。明白，那我就找两个财经部门的记者理一份出来，让您先过目，完了我发给他。哦，对了，跟大伙儿说一下啊，晚上老总请大家吃饭。哦，这么好？吃饭？没听错吧，吴总？先别那么激动。不是每顿饭都是庆功宴，老总的意思是代表公司恭喜一下好心怀孕，顺便呢犒劳一下大家。这好心到底干嘛去了？我真没看见他，可能是去体检了吧。听说他以后每个月都得去一次。啊，那你就负责通知他，晚上七点啊，老总说了，全体人员都得到。地点另外通知。就这会不开了，回头再说。红姐，干嘛唉声叹气的呀？不就是吃顿饭吗？又不是去断头台。不知道，好像是最近特别不妥当。哎，他怎么了呀？他最近老是跟老雷对着干，结果又在这个时候怀孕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那他怎么安心工作呢？哎，我说，你们不会没有看出来吧？今天晚上这顿，其实就是给好心办的。表面上呢是恭喜他快当妈了，其实呢。检讨大会，你们想想，好心那栏目点击率都跌出前十了。哎呀，今天晚上这顿饭呀，不好吃啊。方姨，哎，干嘛呢？在卫生间呢。哎，你今天怎么不用上班呀？嗨，我那个班啊，有事就上，没事就休息。啊。那还挺好的啊，杏儿来了，干妈，我来接您出院。方姨，那个手续办完了吗？啊，还没办呢。那你现在赶紧去办吧，这儿我来收拾。啊，那好吧，那谢谢你啊。嗨。干妈，我有个事情跟你说。什么事儿？你说。您先看看这个。这什么呀？这是梅梅车祸当天晚上，桑依林和海滨的通话记录。您还记得梅梅的车祸时间吧？夜里十二点多吧。对呀，就是这个号码。你看，当时十二点多给海滨打了，而且海滨后来也给他回过去了。你什么意思？这个号码是桑依林的号。干妈，你还记不记得有一次你跟我说，
说桑依林有一天早上自己跑到梅梅墓地去，说她车祸当天晚上确实给海滨打过电话，她自己心里也很内疚。后来您不是还问她这事儿吗？她说她喝多了。是她说的，没错。所以呀，这个就是证据，证明他们当天晚上确实通过话了，而且海滨还给她打过去了。所以我觉得他们俩肯定……我早就知道这个车祸没这么简单，他们俩的关系肯定早就有暧昧，要不然怎么会半夜三更通电话？干妈，我觉得这事儿吧，海滨倒不至于，肯定是那个桑依林啊，他死缠烂打追着海滨，所以梅梅才会误会啊。这个问题我早就想明白了，当初梅梅在办公室打桑依林，就是因为她缠着海滨，梅梅才对她动的手。是啊，我的女儿我了解，她的眼里容不下任何的气品。你说车祸发生之前，他们的那通电话对我妹妹造成的伤害有多大？这个可恶的女人，我不会放过她。欣姐怎么还不来呀？真的快饿死了。通知她了吗？我让雪红通知她了。我通知了呀，我还又发了条短信呢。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实在不好意思，今天特别堵车，我来晚了。坐坐坐。哎，不好意思。没事儿没事儿，你是咱们公司的一姐嘛，等你是应该的。哎，您这是度假回来了，看着精神头不错嘛。去的时候确实是挺开心的。可是回来以后就一般般喽。怎么呢？为什么呀？要不咱上菜吧，好不好？哎，服务员，上菜。好，先生，是这样，那个老总刚度假回来，听说你怀孕了，今天特意安排呢，大家为你庆祝一下。哟，那合着这顿饭是为我呀？嗨，多不好意思啊。我本来还以为最近我这节目点击率下降了，您会给我脸色看呢，没想到您还这么念旧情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不过您放心，怎么说我也是咱们永续的开国功臣嘛，用不了多久我就会将这个局势扭转过来的，您放心啊。好心啊，既然你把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我就不拐弯抹角了。是这样的，桑依林。干妈，大爷，妈，您怎么出院了？我来办点事儿，办完就走。桑依林，虽然在法律上我对你一筹莫展，可你永远逃脱不了道德的谴责。我永远不可能接纳你和海滨在一起，更不可能原谅你对我女儿的伤害。只要我汪清不死，你的目的是达不到的。妈，你这说什么呢？大爷，我不知道你说什么。我终于找到了证据，它证明了三年前车祸的发生就是因为你的一个电话。我问你，半夜三更你跟海滨打什么电话？他的代价你知道吗？他的代价就是我女儿的生命啊！我的妹妹曾经是这个世上最幸福的人，可如今她跟她的妈妈阴阳两隔，我永远失去了她，海滨永远失去了她，我们曾经的幸福生活消失得无影无踪，你让我怎么办？我一个孤老太婆怎么办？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！妈，你干什么？哎，妈，你干什么？我打死你！你冷静点，冷静点！你听我说，听我说，听我说，妈，走走走走。我打死你！雷大夫，哦，这么巧啊，要不然坐这一块吃吧。好啊。哎，来来来，坐坐坐。哎，今天啊，我是想喝点酒，要不然你陪我再喝两杯。好。哎，老板，来三瓶啤酒，再来两个下酒菜。哎。哎，来来来，大人，
老实。哎，雷大夫，你这下班了为什么不回家呀？嗨，最近啊，我算是倒了八辈子霉了，家也不成家了。你呀是家不成家，我呢是有家不能回。怎么，你舅妈还在烦你啊？她呀，这辈子啊是吃定我了，除非我死了。哎，你年纪轻轻的，凡事啊，别总往坏里想，好事坏事都能过去。可是我找不到出路。我又何尝不是呢？你说这勉强的过下去，很难的幸福。为了所谓的责任，我现在连说真话的勇气都没有了。我看着他辛苦，心里更难受。可是，可是什么？他瞒着我去做人流，我只不知道他怎么会这样，他怎么一点都不珍惜？明明知道自己怀了孕，他还忙里忙外到处跑啊，发脾气，高跟鞋照样穿，冷饮大口大口喝，就差没喝烧酒。你说我要是说他吧，这结果总是免不了大吵一场。我真不知道这个孩子生下来会是什么样。别怪我自己无能。你说我现在我连自己的孩子都不能保护了，你说枉为男人大丈夫。雷大夫，陪你喝酒。雷大夫，你没事吧？来，喝点水。雷太太，你俩干嘛呢？雷大夫喝多了，我只是送他回家而已。当我白痴是吗？雷强，你给我起来！听见我回来装死啊你！雷太太，雷大夫真的喝多了，他没有在装醉。你给我闭嘴！这是我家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你给我起来，起来，把话给我说清楚。老婆，你回来了，我真的喝多了。带他回来什么意思？跟我示威啊？你要说不想过了，你大可以直说，咱俩明天就办离婚，你用不着这样。雷太太，我跟那大夫什么关系都没有，你别误会。好心，你年轻轻的小姑娘怎么这么不要脸呢？嗯，外面那么多男人你不找，偏偏找人家老公，有意思吗？雷太太，别以为你自己是雷大夫的老婆就有什么特权，就算我真的勾引你老公，应该检讨的也是你自己。你不是怀孕了吗？拜托你，为了自己肚子里面的孩子的健康和安全着想，收敛一下自己的脾气。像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根本不配做一个孩子的妈妈。这笔债，你的孩子早晚是要你偿还的。
人家真的没有勾引你老公。你给我闭嘴！妈，这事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还在替他说话？证据都在这儿，他自己都承认了，我没有冤枉他，你看看吧。这什么呀？三年前出车祸那个晚上，你跟那个狐狸精通的电话。你把他给找着了。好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曾一玲那天晚上确实给我打过电话，她在电话里跟我辞职。一个女下属半夜三更跟自己的上司打电话请假，你觉得合理吗？后来我才知道，他那天晚上喝多酒了，所以我估计他根本就没注意时间。可你们的通话时间只有几秒钟，几秒钟请什么假？梅梅当时正在生气，我怕她误会，所以我把电话给挂了。那为什么几分钟以后你又把电话打过去？你想跟她说什么？那不是我打的，是梅梅给她打的。梅梅还是误会了，所以她二话不说把电话打了过去，还劈头盖脸的把人家骂了一顿。梅梅没有误会他，这要换成任何一个做妻子的，别的女人一遍遍的半夜三更给自己的丈夫打电话，都有骂她的理由，她就是推卸不了责任。您不能这么说，谁都知道那是场事故，是事故就是一场意外，意外是无法预测和无法回避的。如果您真要怪，那就怪我没把车开好，怪我没和梅梅一起撞死，否则咱们今天都不会这么纠结。知道内疚了吧？那你为什么还要一遍遍做对不起梅梅和我的事情？天下没有好女人了吗？你被他迷得神魂颠倒，六亲不认，他到底有多大的能耐，你就拼了命你都要保护他？你说梅梅的在天之灵，他能够得到安息吗？您能不能冷静？我没法冷静，你不要再说了，就是他的错。晚上了还没想明白啊？其实，我觉得整件事情的责任根本就不在你那通电话上。那谁知道吴总的老婆那么神经敏感是吧？嗯，这么说吧，你看现在垃圾电话那么多，晚上都有可能打过来，那不能因为说吴总接了一个垃圾电话，这就酿成车祸了是吧？总之，这件事儿吧，就是你倒霉赶上倒霉事儿，别什么事儿都往自己身上揽了啊。彤彤，让你陪我一个通宵真是过意不去。这倒没什么，反正我回了家也不见得早睡。还是回去休息休息吧，今天下午你还有一下午的事儿呢。嗯，你真的没问题吗？我没事了，我倒是担心汪阿姨，我觉得她这么……哎呦，老姐，你这是什么逻辑啊？那她汪老太婆放不下自己女儿已经死了的事实是她自个儿的事儿，就算因为这个她身体累垮了或者怎么了，都跟你没关系。别想了啊。找找我，行，雷继强，看谁绷得住。
哎，你怎么从外面回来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在这儿等你呢，想接你一块上班去。我以为你睡觉呢，就没敢打扰你。你这是在外面待了一夜？我跟彤彤在公园聊天呢。你呀，先坐下吧，歇会儿。心情好点吗？为什么会这样？为什么我们刚在一起就发生这样的事情？为什么你要把我找回来？海滨，我想知道我给你打的那个电话到底与车祸有什么关系？你能不能不再胡思乱想了？我怎么说你才能相信你跟这件事情什么关系都没有呢？可是那天他确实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还骂我说我是狐狸精。他误会了。可是我在想，会不会是因为我给你打那个电话，然后他情绪特别激动，然后你开车去……好好好好。依灵，有些事情说不清楚，过去了咱就让它过去了，好吗？海滨，你这样做不对的，你必须要告诉我这件事情到底与我有没有关系。我觉得你隐瞒下去的话，对我们的情感是没有帮助的，你不觉得吗？那你现在能怎么样？你想怎么样？我知道你有难言之隐，我不为难你，但请你也尊重我，我一定要把事实真相找出来。王董，打电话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你怎么了，海滨？因为那个桑依林，彻底离开了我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呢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不用再问了，我现在心里很难过。我的身边一个亲人都没有了，我很无助，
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办。韩娇，你现在是我身边最值得信任的人。我现在恳请你，回到我身边，回到公司，帮帮我，帮帮我这个孤老太婆，行吗？可是我，别再拒绝我，答应我吧。喂，哪位啊？您好，雷继强吗？是。你太太被送来英达国际医院，过来看看吧。郝女士，我来是想告诉你，刚才的手术没有做成功。出于我的立场，我当然是尊重你的第一意愿，不过我也希望能够保住一条生命，毕竟生命还是很宝贵的。妈，你就别操心我了，我这孩子呢肯定命大，死不了啊，放心。您还好吗？孩子没了，真的没了。这不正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老公，不是，我没有，你怎么这么说呀？我早就料到会有这个结局，只是没想到来得这么快。好了，到了这个份上，你我都无能为力。谁也做不了什么，这也许是天意吧。你也别再纠结了，好好休息休息吧。我医院里还有事儿，你要出院的时候给我打个电话，我来接你。我先走了。说点什么好？反正你的为人我们都了解，
我们不相信你是那种能破坏别人家庭幸福的女人，所以这事儿啊，你别往心里去，更别因为这事儿影响你跟吴总的关系。谢谢你们啊。其实和你比起来，欣姐现在的处境更不好过。她怎么了？她流产了。她流产了？还不止流产呢。她现在跟老雷的婚姻啊，真像她说的那样，没准过不了七年之痒这一关了。